北纬23.1度，西边红树林有较济，鱼虾真仔水质仔有较厚。歇寒的时，乌面腊八爱住踮遮讨食。东边的海涌有较悬，太平洋的风较会牵丝。秋天的时，赤鸟仔缀挂伫尾讨食。北纬23.1度，温暖烧热。西边饲鱼仔兼种田，东边种猪仔甲掠鱼。看见台湾，现此时你的模样。